Haleluya. Ayo kita urusan yang kamu perlu. Kalian kerja tu kawan kini kerajaan. Ya kan saya, kalian kami minta tu kalian saya minta izin umian nuama. Karena yang kau ini yang kau kalau saya kasih umian nuama, mikri, mikan tu pada siapa yang kau kita nak. Karena ini yang kau perlu bersama nuama kita, kita akan abu rum dan nek. Hari ini ada saya, menghasil soal nemita. Lama tiga ini kuku bang. Patalas ka tau to uli pakai ni hau to na Cina kuna ka sasara di pang kita mana terus kuna Cina anda ne teman usuan tau no na ni Isama pasti ni lalu mang kongusi siyo kamu kau di meru Cina hau no skar hau kamu sa usuan hau no pan kare tukar sarakat kalau minta minum kan ini kuna mata ini またいで報酬の調査チェック
ta bắt tay hầu vì bây giờ chỉ là hàng này trên là ngang hay hàng này ở một số cạnh chính ở đây ó con là hàng gì là ó nếu như mình đây thì là nó bạn một con trai chúng ta sau thì vẫn là những học sinh học một miền bắc thế cái ó yến à ó nó là một cái màu sắc của chế tinh đầy có cái yến vị ó xiên vị đó ó ó vậy nên người nên ứng dụng trên là啊，不可缺少哦。刚刚我们读的马太福音的第五章十三节啊，主耶稣就告诉我们哦，啊，盐本身呢啊不能失味啊，若失味呢啊就无用的了。啊，老我不敢信好努力啦，各位啊，好不好努力啦，好。在今天的犹太亚谈的呢，我们看到这个犹太人呢。他们的盐呢、啊？以前呢、啊，他们就是吃饭的时候，右手呢，啊，拿菜啊，我那高粱怎么样？然后跟他瞪，左手呢，啊，拿这个盐块，我那给他吃呢，还能来好，啊，把这个食盐，我他不爱就吃呢，好不要不服了，高粱都那不服了，好为不行啊。啊，所以呢，他们在犹太人来讲，就是呢，这个他们是叫食盐的哈，所以变成说外面呢，啊，或是呢都有盐哦，所以呢，他们呢边吃菜，然后呢，然后就舔那个食盐，啊，不蘸，啊对啦，那那一点好啊，我们都懒得，哎，不蘸，好不啦，过来吃哪食呢？所以呢。哦，到最后呢，我们会看到呢，到最后呢，剩下什么？啊，没有味道了，没有味道了，没有味道之后呢，就剩下那个石头了，然后挖进去了，然后过来才能对不对？所以，比如说用这个比喻说啊，没有味道了，就怎么样，丢掉了，丢到外面了，啊，沙嘎沙，奶豆，啊，过来，奶。所以这样看来呢，我们。从当中呢，也让我们啊、去了解，哎，这个到底主耶稣所讲的这个盐是什么呢？原来就是我们的行为啦。哦，那也好啊，非常的好，我们明白。哎，就是基督徒呢，啊，有名要有实际的行为，就像圣经里头所谈到的，我们看。我们不能像这个启示录三章啊第一节所谈到的，我们看启示录第三章，启示录第三章，我过去喽，第三章，三章第一节第二节，三章第一节第二节。不过是咯，三兄罗一些，当然在这里一些。你要写信给撒底教会的使者说，那有神的欺凌和欺心的，说我知道你的行为，暗明你是活的，其实是死的。你要警醒，兼顾那正下将要衰微的，因我见你的行为在我神面前没有一样是完全的。이들이보라서그나나와그나사비아교가의하오이바디나고아아란하오노세이시오하오구나아다이유하오노나지도지다이마테리디디모고시로그가7개교회는就是使徒教会的一个代表也让我们末世的真耶稣教会来去看아他们的优点跟缺点바빈더는에국가와하오구나비도아까교가야다이교로나시도지다에하나내가교가내는은하고강아야는이라내는은우가다디하는이라우야가아야의하오이나나면우야다디하의하오이반증루이근하나니오바디가미하오노가와시예사마하나내하오도나라우디가아안사하오도나바비도아교가이도나사디교가所以，那个怎么呢？上帝啊，就该好的，算了算好过，我们还能来好的。那那人不比那个好呢？那人好过，干嘛好的？妈妈哪一个都比那个多呢？我，一定应该干好，我们好礼拜，啊，这个好一定好多哦，不然是好的，我要把它压一下。
Manung kalau mapatay ka, tama na hawi. Ini pinagan hau na nasa di ati o kay hau away ko mahikasungay sa ati ayay na sa kota ng hau na mga ang harapan na sa na mapin na hau i una sa ati ati o kay hau i sa na away ito ko nakachi hanganay aksa ko na away ito ko achi hanganay away ito ko yung mga ayay bila apinangan sa law hau i mahapinang tinirang matusisyo umamatayay sana kau kembali nampu masak tu yang disorang dia sama malah anak anak jadi komputer kalau mukulok mukulok sana itu kira teman mula mungkin lah Cina kira ini di Israel kira mata buah yang kau tu Cina mula mukulok apa dan dia sama kau kembali nampu awak buka itu kaki mungkin malah anak anak itu kau jadi komputer dan masa anak anak itu tak tahu sah sah pun ini itu anak anak yang kau tu pasipa na kau no sesyo ano awak kuya kacit ano awak kuya ngayar pinangan kursyang nata nata rumita nata kau ni masakasa marukas no pangkutara kana ni katam tau sakasa kanto dumiran kita wajira to unini to kau ko pasipa na kau no sesyo sekarang sekarang ay kau awak kuya kacit to ina o man punan mayo yengwe punan mayo xingwe ha美德呢，就像犹太人的这个眼呢、啊，就在外面了，因为他们呢，像石头眼一样，没有显位的，就剩下石头了，就丢在外面了，被人糟蹋了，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看到圣经里头告诉我们呢，我们看彼得前书的第二章，彼得前书第二章十五节。彼得前书第二章十五节，这里告诉我们什么呢？二章十五节，也就是说我们啊的善行啊，可以堵住啊无知人的口了。我说你今天来罗马东西修，我要哪样啊比那个好容易的？啥哪样啊比书都要忙不来啊看不到什么。我们看彼得前书第二章十五节，二章十五节，因为神的旨意原是呢，要你们行善，可以堵住那糊涂无知人的口。马彼得那个不说的好比经历，我要哪样，我看不还，他彼得那个好容易的，我上帝说，我哪样没说对呀？Makurai adalah yang nguyus kau nak berasa orang nguyus itu yang makurai nak tahu. Jadi tujuh nak putu putu orang itu. Ah, kerjanya, kita punya sanksi itu macam tu. Tapi, tapi, 谈到呢，另外呢，我们从圣经里头告诉我们，耶稣说你们要成为世上的盐啊。但是我们从旧约里头来看，这个要献给神的一个材料其中呢不能没有盐，就是要献要做这个第一个就是要作为圣香的材料的时候，一定要加盐。是啊，你今天那种嘛东西修好一久呀，我喜欢呐。我那现在还能来好，不是关于你今天搞我，还能来再留。啊，那我不要现在还能来好，也就刚刚哎。啊，对了，我们看到圣经说啊，他们作为圣香的时候材料嘛，祭司以前呢要烧香啊，但是呢，它的香是不像我们现在呢，人家在。拜拜的香是不一样的，祭司呢，他们的所要做的香是要按照神的吩咐，但是到后来我们看到新约启示录告诉我们，这个香就好像圣徒的祈祷一样，也就是告诉我们呢，这个香要献给神，这个里面呢一定要加盐呢，所以可见呢，这个盐也是呢。献给神的一个材料，我们从圣经里头来看，
衰几季三十三，秀季已经不都比三季秀。衰几季的三十三，二三十五节。衰几季三十三，三十五节。三十章三十五节，你要用这些加上盐，按作香之法，做成了清洁圣洁的香。好，我们看到在这个地方哈，这个要做这个圣香，这边告诉我们说啊，要用这些哈，要加上盐呢，都拿了那么多鸡蛋。非常的特别哦，非常的特别，也就是告诉我们今天呢，要做圣香，香代表着什么？代表着我们的祈祷，我们的祈祷同样呢，要怎么样献给神？就好像这个香一样，我们从圣经里头我们看到大卫哦，把别人的面对给你的拿来当做祈求，我说比上万都要丢好为哦。동안한또지나또는오나지나또는하나나이다이로는만한아꾸라사피꾸라아휘오하는나이산이니이노리우리처음으로다니다비디하오니마차스이노리차마차토비한사이아꾸라아휘오这个香在大卫啊的诗歌里头谈到，就好像呢香又好像献祭一样，同样的，今天我们同样的，我们也要把自己呀、的祷告，祷告是需要献给神的、我们看圣经、我们看诗篇一百四十一篇，诗篇一百四十一篇，第二节。诗篇一百四十一篇第二节，愿我的祷告如香陈列在你面前，愿我举手祈求如献晚祭。好，我们看到大卫的诗歌里头也让我们谈到了，这个香就代表这个祈祷，这个香的做法呢一定要加上盐，可见了我们的祷告，也要怎么样合乎呢神的旨意啊，不然一路一路没带马上都弄你们干嘛都抓得好多高啊，那么我的鸡蛋看到的马上来都把它都弄来啊，马上都把鸡蛋给你们好多了，等等等我好过好啊，所以呢我们看到了我们的祷告，这个香要加上盐，也就是告诉我们我们的祷告也要怎么样合乎神的旨意，能够呢呈现在神的面前，因此呢，我们从哪里可以得知呢？这个香呢，在启示录呢，就是呢，就是圣徒的祈祷。我一路一路沙利拉干什呢？祭司以前呢，他们真的是要烧香，但是到新约呢，到我们现在呢，我们都是祭司，但是我们要怎么样来献给神呢？就是要把我们的祷告献给神。而且要合乎神的旨意。我们看启示录第五章第八节，启示录第五章第八节，目視の報酬の発生，启示录第五章第八节，第八节，他既拿着书卷，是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就俯伏在羔羊面前，各拿着琴和盛满了香的金炉，这香就是众圣徒的祈祷。好，这里很清楚的告诉我们，香要加上盐，让我们的祷告。这个这边谈到了这个香就是圣徒的祈祷，可见这个盐呢，就是呢献给神的一个材料，盐它可以调和，甚至呢怎么样让我们的祷告
啊，就好像让我们的祷告能够合乎啊啊神的旨意啊一样的哦。因为不合乎神的旨意的时候呢，神不会垂听。那合乎神的旨意，就好像有加上盐，是这样子才能够蒙神垂听的。好，我们看约翰一书第五章。Maka tuduh kalau kamu kawas, kui nuli tu kita macam tu situ warai kau tu Cina ada nai akhir, mata tuduh. Maka tuduh kalau kamu kawas kui nuli tu kita kau nak di tengiran kawas, satu soal kini rasa nak lusi siap. Ya Yesu di ujang, tingkat 14-15. Yohani Sikumi Kusyo no Jiyong Sik, Jiyong Sik.五章十四节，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他就听我们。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无忌的心。十五节，既然知道他听我们一切所求的，就知道我们所求与他的无不得到。麻痹人不算好的谁修，俺们多人没得不得好的算好的高啊。Ambil rumus tauhi, terkata pengiran nak kau nombiran kau yang ini meminta, tapi tak siap. Ini menghabi, nak kau meminta kau suara kau nombor nombor pantai itu tak pakai ni kau tu pinuri, pihan saya, ada yang ada senti, ada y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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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nti,用你献祭的材料，哎，这个献祭的时候刚刚是做香，你稍微比较那都不用怎么了，都听啊。那还别的人都好比还在献祭哦，属祭的时候要加上盐啊。好，我们看圣经，我们看利未记的第二章，利未记在你先，利未记第二章。十三节，利未记第二章十三节，十三节，凡献为属祭的动物，都要用盐调和，在属祭上不可切了，你神立耶的盐，一切的动物。都要配盐和馅。好，今天看别人放的味道，我尽量喊得来。我什么别喊晒，喊得好，什么一年，一天一高啊，喊得来好，中国人都尽量喊得来，把它都弄。如果那尽量喊得来好，我看他得喊得来尽量喊得可见的，这个立业的盐厂，所以呢要调和，用盐调和，他都弄好多要进那的，可见呢，我们的献祭呢，也要合乎神的旨意啊。我来把你那弄的大啊，把它多弄一点，那个弄出来好弄高啊，多了还好弄高啊，好多都为了把你好弄的大。可见呢，今天呢，我们同样的，我们把自己的时间呢，祷告，不管是做圣工，我们的心态呢，都要很正确啊。比如说我们做圣工啊，我们就要甘心乐意来服侍神，合乎神的旨意啊。按照马太亚的经章在里面，马太不改，好啊，保罗做啊，马太亚把它都弄，那保罗做按好多高啊，我们好多呀，基督教的也看得到，好多基呢，把它都弄看得到，按照保罗不都一定高啊，也来弄，按照。saya kata tolong, ada tak sama dengan orang yang kata tolong ni. Ya, sama sini, isi saya baru cuy. Saya awi, sama isi saya tak boleh. Cik, saya nak buat, ya, lupa sata-sata. Ya, jumpa dulu isi, hati lah tu. Siapa ye, siapa ye, saya rumah. Tunggah, satu. Tawar-tawar, satu. Saya awi, satu, saya kata tolong.所以呢，我们照着神的旨意呢，用甘心的心，就好像呢用盐调和来献给神啊，这个就好像献祭一样啊。我们参考一下，我们看那个罗马书，罗马书第十二章啊，
十二章第一节，罗马书十二章第一节，罗马秀就你秀了一些十二章第一节。所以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悦纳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好，这里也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说，将自己献上，也就是能够为主而活，活着就是为主而活，那算你活了。好，把一念好不高啊，死别人好努力受啊，我反正来高了还好努力高啊，孟子一念为了做你的，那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今天好似耶稣案，今天好就那耶稣嘛案，我都为了被杀伊，才能够明白阿弥陀佛。啊，杀得好无人呢，我高啦，还好努力高啊，把它堕入外面那里啊，把一念今天还要努力高啊，哎，这个就是呢。我谈到的第二个就是盐呢，就是献给神的一个材料。大家都说好多呢，我说嘞，你没搞过念念，不要急呢，看到嘞，好你哦，撒过一念，给你搞我啊材料。那第三个呢，我们来谈这个盐呢，它有调和的作用啊。你说你，我们说了，我们明白。我那急呢，看到嘞，我说那还好啊，把它都弄着嘞。把它都漏什么好呢，阿罗阿罗夫妻呢还能再好呢，什么飞机都好呢，那你有不都好呢，好呢呢啥不啥啥的很好呢，那么不才能好好的把电脑不好呢有不那啥的都要阿罗夫妻呢还能那样的担任山这个烟火呢，因为遭遇到苦难，它比喻它的人生呢就像没有盐这个没有味道是这样子的一个比喻。我们看这个耶伯记第六章，耶伯记的第六章第六节，有不六秀的六线，耶伯记六章第六节，六章第六节，不但而无言啊，岂可吃？岂可吃吗？但亲有什么滋味？滋味呢？第七节，看为可悦的食物。我心不肯哀敬那个那边大好发现那过年又过好多别人好领很难耐就好像这个物淡而无言物淡而无言岂可吃吗他发现那过好年又过好领好什么呢我不信啊都还在干的还在那好领啥不啥啥那一个这边谈到蛋清啊，在原文就是有一种植物叫做马齿苋马齿苋一种无味而带黏黏液的植物马齿苋啥没有法才发起来啊呀上起来你不是答案啊对了给他拉带马齿苋啊对了啊不上把电脑给你用户所以呢这个盐呢就是呢能够调和我说那还有好多金呢很多好多金呢好呢给他拿爱所以呢有调和的作用不能不能你说了给你了满足水秀把给你好多金呢大概再好呢我说了什么呢我炸焦什么呢把给你炸焦什么呢这个盐这个盐你要带盐炸焦也就是说第一个是在基督徒的盐里呢要带着和气如盐调和一样炸焦的味道不是酱然后的味道稍微尴尬那个我来做鸡蛋
Bang, mulai ini demira ta patah tulung tu cacau demira, cakap asih ah, bu cacau anca awi ah, cakap tak tulung ah, cakap ah, macam itu macam ni lah awi, rata awi cakap para awi ah, anca awi ah, kaki takut cakap naik, tak besar cakap naik, bawa nak mata tulung ah, dengan demira ini tu na urusan siu, jom siu. 我们看这个哥罗西书哈第四章第六节，哥罗西书第四章第六节，四章第六节，哥罗西书四章的六节，你们的言语要常常带着和气。好像用言调和，就可知道该怎样回答个人。哦，那这里谈到说，常常带着和气，也就是呢，温雅亲切啊，庄重，有内涵啊，有涵养。哦，所以呢，有好感啊，不刻薄啊，不粗鲁无礼啊，不致引人反感。甚至呢造成尴尬的局面啊，大麻痹的好过说了好多事情啊，把该厉害的来好过过把它动动把它买好多账票啊，这个好一如果啊这个啊这个说了这个账票没等你这个就是会调和了，给你大家好多米蛋哎，把它动动啊啊，把这个动啊，阿拉人民的说啊，谁秀？我们看真言哈，真言十五章第一节，真言十五章第一节。箴言十五章第一节，箴言告诉我们说，回答磨合使怒消退，言语暴力触动怒气，啊喏，不把他哥把他哥好哩，啊，不怕稍微有个灯啊，所以不谢谢好不理你，但啊喏，不多少那么个两不咋叫好哩，早早个不得了好哩，跟他干，二十年多少？啊，触动怒气了哈，所以可见呢，这个调和这个话语是非常重要的啊。圣经说你就可以回答个人啊。可见呢，今天我们基督徒我们要去传福音啊，如果说言语大家他都能不拉撒娇，那这还能我们帮助向他为呀，多喊点点他为啊，这个满不撒娇，什么喊你都不撒，不好过啊，这个比多尔喊的嘞啊。阿里嘎嘎嘎嘎，安扎哈威啊，沙龙伊达威纳啊，这个平常有那个调和，马上好多接纳，各种各样该你一定好多伊达哈威啊，这个灾难安扎哈威，然后来做，那也不该你一定不喊人家哈威啊，这个一定把你安排阿扎教你了，哦，就好像这个彼得他有谈到的，哦，我们看彼得前书第三章。我们在这里说呢，彼得前书三章，彼得前书第三章十五节，三章十五节，只要心里尊主基督为圣，有人问你们心中盼望的缘故。就要常做准备啊，以温柔敬畏的心啊回答个人。哦，原来我们在当晚呢，啊，晚了我们都只干了什么？然后我要说什么了？什么话呢？大家知道都不必说那么多，都不说了噻。一定你好，你我不来，你我说爱都搞我，想你爱都搞我，啥话都说啊，不咋个。都淡淡到此，所以他平常都能明白。
ko pasipan na komunisyo. Sa mata po, itong kini sa siyaw-siyaw numita, rumulungo numita, taban na hawi. Duranan ko ya patatulong ay pasak, to patatulong lucina, to katang-katang, to kuhaw-kuhaw, basta na ikaw po pasipan na komunisyo.另外呢，我们看到行为方面哦，哎，圣经呢也有谈到哦，刚刚也谈到了言啊、哦，这个行为方面哦，基督徒啊有调和的品性哦，彼此和睦啊，哎，在行为上肯定比那个好，包括那还把他都弄上，包括那包括那还把他都弄上，包括那还有好方法杀出个好害。做不，包括他做那种生意生意好多当道，哎，就是有那个调和作用，能够彼此和睦。哎，你对我不好，但是我可以对你好啊，可以调解啊，哦。所以我们看到圣经谈到哦，马可福音的第九章五十节，马可福音九章五十节。九章五十节，马拉波丁，九修诺不极限。九章五十节，盐是好的，若失了味，可用什么叫它再咸呢？你们里头应当有言，彼此和睦。好，我进来，我好像，阿罗阿沃古把戒指没了，阿罗阿沃古把戒指没了，什么反应啊？感激的呢？呀，罗马石头，呀，今天阿罗马罗那么好，伊拉古进来啊，把那个杀出个安安害人，啊，这个就是在行为上，你少年与你杂交。Ano atin ni sa tawi? Hindi ito kami pinangan pagkainin ko na kasasunakan na ay so ako kakasang tungi-tungis ano fiyaw to? Ano kong isang to? Ano siya to? How sa to? Sini how to? Sa kanga-anga ay atin ay kita kakasal mo kaswar kaman how kaswar at sa mga jina kira so yun, omong kandaw sa ka kandaw sa ka yen kandaw sa kandaw yen isa yaw yung yen tiyaw ko就是要说合宜的话，造就的话。那现在在行为上呢，就是呢，彼此都能够和睦，不管是邻居也好，跟人相处也好，大家能够缔造和睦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圣经里头呢，也让我们从当中呢，能够去明白哦。这个就是第三个我们所谈到的有这个调和的作用啊。哦第四个啊，这个是蛋啊，这个盐啊，它有一个功能哦。既然主耶稣说你们作为世上的盐，哎，它有什么功用呢？就是、啊、防腐的功用，防腐啊。那这个那里在啊，防腐呢啊，你把它都摆进好不进来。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盐啊，有防腐的功用啊。可长久不朽坏，不腐坏了。我们看圣经哦，哎，谈到历代志下啊，历代第十三章，历代志下十三章第五节，历代志下十三章啊第五。节，你一代给九三九六代多些哦。这里谈到什么呢？说耶和华以色列的神神立眼约，将以色列国永远赐给大卫和他的子孙，你们不知道吗？好，我们看到。这里所谈到的哦，所谈到的，也就是呢，
他们提到神啊，小贝尼好多的，说了好多高瓦斯，都巴西巴纳好灵热，比如说在公司好伊乌高瓦斯，伊比拉多好伊米斯特，看到这个好多要吸纳的呢。我们看那个盐哈，小字是什么？盐具不废坏的意思的，这个。不然马上说了这个拉萨瓦这个拉萨瓦是吧盐啊这个无论好过萨卡塔特勒好路高瓦斯好这个都伊斯拉伊罗无论给他给好伊马路巴布林没有跟他得罪你大批定产这个给你好马哈比那好的名单但无论现在他们呢好伊这个麻烦了，还有好啊，可以防止腐防腐啊。那这个哪里该防腐呢？我们呢，给他们烧西楼，我冰箱这样，烧西楼，俺们看灯都，俺们不听都，俺们滴滴都。所以这个盐呢、啊，可以防止腐坏，就是这样哦。不管是做咸肉啦、咸菜啦、咸鱼啦，都是要加盐的、啊。那好呢。这个哪里盖好吗？不念啥，做他进来以后不进来，可以防腐。那今天我们基督徒也是一样哦，不是这样谈的呢。但你想要不祷告，我也不祷告他们，马上都怀孕，对不对？然后呢，然后呢什么？有这个细菌，有细菌啊，怎么办？要加盐啊。这个肉有细菌要加盐啊洗一洗之后加盐之后呢可以杀菌防腐啊别人用别的还能那个功用的既然是盐啊人家对我们不好我们不能对他不好啊为什么因为我们是盐啊你把这个一旦除了肺病还能那如果他这个刀病那他会长啊也能没办法所以把它抵消掉了那这个马里安还是奥斯卡拉拉里阿里安，这个哈迪拉也好过公用好努力的哈那个这个马拉基呢，不说了，什么都不来说了。好，那个努力在今天呢，我们的学习，我们看罗马书的第十二章，罗马书第十二章，罗马秀啊，朱尼秀，罗马书第十二章十七节。十二章十七节，我们看到二十一节，看到二十一节。罗马书十二章十七节到二十一节，不要以恶报恶，众人以为美的事要留心去做，若是能行，总要尽力以众人和睦。亲爱的弟兄啊，不要自己生焉。宁可让步听凭主怒因为经上记得主说生焉在我必报应所以你仇敌若饿了就给他吃渴了就给他喝因为你这样行就是把炭火堆在他的头上第二十一节你不可为恶所胜反要以善胜恶圣经就是这样告诉我们我们要做盐啊，防止腐烂，防止腐败。如果大家以恶报恶的话，那到最后这个社会整个都是大家打打杀杀了。所以呢，圣经告诉我们是要以善胜恶啊。好像我们这五年看的那好多什么发出爱，我看过，我不发出爱是不高啊。其实、啊。我们基督徒啊，尤其我们信耶稣的人，人家对我们不好，我们对他好，但是不是吃亏吗？放心啊，主耶稣啊，他说生焉在我了，这圣经说要听凭主怒，宁可让步上，生焉在我，我必报应上，各位，说给他爸爸说，你给他爸爸说爱好音，我们就中计了。如果是我们要去以恶报恶的话，我们也是坏人啊。我打底海打打不到的，那等等，这不高啊！我发发出海，啊，我高啊！我发出海，啊，什么的让你让流，但跑不掉啊！
我跟我想想，无所不在有个我，当然你也蛮变了好努力的，但是我到什么很好努力的，阿龙嘛，再高兴了，爸爸的努力大赏，啊，阿龙嘛，说好好把那路问，阿龙还给阿龙那么好的，马上做了好了，啊，单单打了那点点红光努力大赏，马上看，啊，再打好的一点都慢慢拿到阿斯，罢了，偶尔能拿到帮帮助，我上到，啊，这个好，要到底还有没有阿哈那个好的什么说？我想多一个，我想多改多，我只能改多。这个好为我搞我什么好我发那个，所以呢，啊，尤其二十一节告诉我们说，你不可为恶所胜，反要以善胜恶。阿甘达贝好容易落啊，一旦我们落塞好一旦，你爱伊巴卡巴爱。凡遭了殃的那边的人都特别容易死，所以我们有那个防腐的作用。阿弟嘞，我先把那好多些小皮蛋人都慢慢拉进来，阿弟啊，你啊发了爱，阿弟嘞好多怪病啊，那这个那里该怎么弄呢？啊，不能下盖好多皮蛋啊，不能搞哩好多皮蛋给你，再给你买皮蛋的皮蛋。好，我们最后来看圣经哈。好，我们看圣经啊，彼得前书第三章，彼得前书第三章十六节，彼得前书三章十六节，彼得罗前书三章六。九六七三章十六节，存着无愧的良心，叫你们在何事上被毁谤，就在何事上可以叫那诬赖你们在基督里有好品性的人自己羞愧。好，啊，你大喊的好，一点点都要好，我大家好，我单。啊，他的那啊，刘姓好农民的啊，以今天做的什么啊？为了好公民，如果生好皮蛋蛋，好一啊，安在好一不热，生的发的等，生的好阿米不热，阿达高好一，今天做的哪样皮蛋蛋农民的，他的那好一，怎么了？我忙碌肉身，所以呢，这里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说，有好品性的人呢，啊，让他们呢自己羞愧。那电不到啥用啊？这个好运不告我什么麻烦呢？还好不好把路做好运，给你麻痹了都没得。他对了，还有他们那不干当干嘛路去呢？那我好运把那去那干部，他不说好运也三万。所以我们比如说啊，要我们成为世上的盐，就是要让我们当中呢也能够知道啊，我们有防腐的作用，而且呢可以调和。啊，另外呢，也能够呢献给神啊，而且呢，我们不能呢失去这样的一个好行为。我们大家一起来唱诗441首。